Hello, it's Jane, 欢迎回来。那今天呢，我们来做一个双十一之前的一个草单吧。它不一定就是双十一有活动的，但是是我觉得买的最近所有的购物里面非常值得拿出来分享的，也有 PI 寄给我的一些公关品，然后还有可能需要海淘才能买到的东西。反正这是一期我觉得非常值得拿出来推荐给大家。那今天的内容会非常非常的丰富，有家装饰品、彩妆护肤品，还有衣服、鞋子等等等等。所以说我们废话不多说，赶紧开始吧。那第一样东西先说吃的好，应该说是喝的，是这个英吉的浓醇咖啡液。这个咖啡液呢，我是被小红书上的一篇文章给种草的。那个博主说他寻遍了很多家咖啡的咖啡，想要找到就是他喜欢喝的那一杯拿铁的味道，那么这一家是他最喜欢的味道。里面呢就是那种冷萃的咖啡液，然后它的保质期只有45天，一包里面有10袋，你可以冲10杯咖啡。它喝起来的方法就非常简单，我就是热一杯牛奶，然后把这个一包加进去就好了，味道非常的好喝，我觉得是大部分女生都喜欢的。我一周差不多要喝2次吧。那我之前会自己买咖啡粉，然后用摩卡壶来煮咖啡，但是我喝的频率根本就不足以让我在咖啡粉坏掉之前就把那一罐咖啡粉给完全喝掉。我觉得应该有人能体会到我的痛苦吧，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就正正好好。一杯普通的拿铁，比方说星巴克一杯拿铁，一点点之类的奶茶，它的咖啡因含量可能在180毫克以上。那这个呢，它的咖啡因含量就会比较低一点，是咖啡因含量大于等于200毫克每千克， which means 它一包里面的咖啡因含量是非常低的，非常适合那些就是喝一杯奶茶然后就觉得心跳得很快，然后心脏很不舒服的女生去喝。送过来的时候就还有一个杯子，我超级喜欢这个杯子，它就是一个正的杯子，然后这个字体斜斜的，就很有那种复古的美式的质感，它很有分量，我就是超喜欢这个杯子。我看了一下他们的淘宝店，是双十一应该是有活动的。然后第二样东西呢，我来推荐一个家装的饰品好，我是在淘宝买的一家仿生花，它这个花瓶呢非常的大，当时就想要一个非常大的花瓶，因为有一阵我突然觉得我们家的家装非常的朴素，因为我一般比较喜欢一些down to earth 的装饰，我突然觉得家里需要一点亮色，所以我当时就想找一个金的花瓶，试试看这种 Zara 的一个花瓶，但是 Zara 比较贵一点。 Zara 的家装今年很多花瓶也真的是有双十一活动的，好像很多都是半价出售，我会把我看中的都放在视频的这边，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这个呢，花瓶好像是100多块钱，我觉得还蛮合适的。然后他们家有卖很多这样的仿生花，我觉得这个仿生花就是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真的像真的，但是还可以吧，还可以。他们家我还买了另外一束假花，这个是这个单是1-2个月前下的，然后当时刚刚秋天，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像迎春花吧，迎春花，秋天放迎春花是不是很奇怪？ Anyway 我觉得这个黄色就非常适合秋天的装饰。然后他们家其实卖的最好的是一些仿真的玫瑰花，看到评论都说摸上去跟看上去都非常像真的，之后可能会买。对，然后呢，我们来说我最近淘到的一双靴子。几个礼拜前我在微博上有吐槽那个海关收税各方面很麻烦的问题，因为我当时是在 Revolve 上面买的这双靴子，这双呢是 Easy 家的 Season 5的一双靴子，而且它是皮的，而且它是那种 Oxford 的颜色，就是牛血色，它其实就是那种深酒红。然后它的舒适度我给7分吧，就是还不错，但是没有那么舒服。然后他们家还有那种奶蓝色的这个款也非常非常非常好看，我觉得比这款会更好看，但是这款我当时买的时候它有很好的一个折扣，大家不妨去看一下，最好能找到合适的转运公司。我说实话，舒适度方面，如果你想要一双又便宜又好穿的靴子的话，我真心推荐小 CK 他们家的靴子。小 CK 他们家我今年也看中了2-3双，我会把我看中的那个放在屏幕这一边。小 CK 是我每一年都会去买几双靴子的一个品牌。 Next， 然后接下去呢是一条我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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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推荐你们去购入的一条裤子，很长的一条类似于阔腿裤的样子，它的面料呢是那种有点红棕里面带点紫，然后它的布料它是有一点点光泽度的，大家可以看得见。这条裤子就是非常的好看，而且它穿在身上版型非常的好。我买的是最小号 XS 号，他们家裤子的最小号这个腰真的非常非常的紧，就是吃了晚饭吃了个火锅之后坐下来，我会希望把这个
大开一点。他们家我买了好多好多衣服，包括之前职场穿搭里面那条黑色的裤子是他们家的，之前一个穿搭视频里面我穿的那条高腰的灰裤子也是他们家的。然后他们家上装我买过很多，像那种小的 tank 背心，但凡是无袖的衣服穿到身上这一块一定不会看到副乳，这在很多大的快时尚品牌里面他们都做不到这么好。那既然说了一条裤子，如果你很好奇我身上穿的哪一件的话，它是叫 Simple Ratio。 我觉得他们家的质感和版型你是要去挑的，像我之前拍过视频放在了我 B 站的动态里面，大家是可以找到的，微博上应该也是可以找到的。他们有几件衣服就是做得非常的好，那还有一些呢我就会觉得版型方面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这一件衬衫真的从做工到料子到它的质感到那种 BT 型的感觉都非常的好，但是跟大家说这件你千万不要扔到烘干机里面去烘干，因为它一烧热的时候这边踏边就会有一点点缩起来，所以大家不要扔烘干机。今天录的有点晚，外面太阳快下山了，我们先赶紧来试彩妆好了，趁着还有太阳的时候。昨天才收到的新鲜热乎的Tdown他们家的摩登时代的一个套装，这是他们家公关寄给我的。你们说我在试他们家唇釉的时候就激动到真的激动到我啊，然后就赶紧随便拍了几张扎图然后发了微博，真的 well done well done。 Tdown这个品牌我知道他们最近有被卷入一些公关的风波中，那我目前还是一个吃瓜的群众。我收到产品的时候，从产品的质感到定位到各个方面都做得非常非常的棒，觉得如果一家就是只是为了销量各方面卖得好的国牌是做不出这么好的产品的。那他们家这个套装呢叫做摩登时代，以90年流行的那个妆面作为灵感，还有王家卫的电影作为灵感。那我当然是王家卫电影的影迷啦， big big fans。 我先来说我嘴上这个颜色，这支的颜色呢叫做醉生梦死，它是一支浓妆红色，的颜色真的非常的平铺直叙，没有一些非常复杂的混着晦暗的灰调和黑调在里面。而且他们家出来的妆效非常的雾面，而且在嘴巴上也非常的舒服，它的厚薄程度在 NARS 的液体唇釉跟那个凯蒙迪的液体唇釉的当中，非常棒。拿到这个唇釉然后就问他们家的 PR 能不能做粉丝福利，我真的很想你们也试一下。接下去我们是第二身的一个颜色，叫做清水橘，那它的名字呢叫做一起快乐。这个颜色给人的感觉就是只有快乐没有心事，没有 reality， 没有工作的压力。接下去呢是一支豆沙粉，它没有完全干的时候你是可以把它晕得很薄的。我觉得豆沙粉要做得很好看其实并不容易的，那这支就有一种温柔的奶茶调在里面。我现在是我个人最期待的一支颜色，叫做忘记它，它是一支竹心红，这个颜色就是一抹浓郁复古的正红。我之前忘记说他们家的唇膏的味道是那种非常淡的可可巧克力的味道。最后一支呢是酱酒红，它的名字应该叫做不了情，是我觉得五支里面黑调最重的，颜色也是最深沉的那种。整套唇釉里面呢我自己最喜欢的三个色号，一个就是竹心红，然后还有那支浓妆红色就是试的第一个颜色，然后还有那个豆沙色。我收到 PR 小姐姐的回信了，她说可以抽两位小朋友送出两支唇釉，你只要转发这条视频然后关注我就可以啦。我们来说这个眼影盘，首先这个包装真的有王家卫电影的那种光影的浓情暗色的感觉，然后就是让我非常非常惊喜的是他们每一块眼影的名字，我随便来读两个，燃烟草好适合它，这个胖香皂也好适合它，然后这个橘色的暗暗的橘色叫做金鱼缸，这个颜色我本来对它也就还好，但是它叫做去掉了，但是这个颜色呢叫做去加州，哇，一下子就非常非常的有意境。然后他们家的眼影盘其实我之前也是收到过的，是你们也知道是一盘叫做1986的粉紫盘，然后我也有那一盘就是第一盘，但是当我收到这一盘的时候，我当天在手臂上试色的时候我整个就哇，就粉质的质感提升了很多。这一盘它并没有什么偏光色，而且这一盘的颜色没有那么容易掌握。这个是全部试完的样子，真的就除了这两个和这两个颜色不日常之外，其他的就非常非常的日常，而且是很有质感的那种雾雾的感觉，非常非常的美妙。特别是这个金鱼缸的颜色和这个那种小钻光在里面的这个颜色也做得非常好看，
这个绿色真的非常好看，我觉得这个盘子非常值得出一个很挡风的一个妆容。今天我就先不上演示范了。然后呢，双十一前的草单怎么可以没有电子产品呢？今天我会推荐一波牙刷，我个人呢是不能离开电动牙刷的，我用过 Philips 的，这已经是我的第二支了，也用过 Oral-B 了，然后还有 Softy。 Philips 的牙刷我坏掉过一个，扔掉一个，然后这支我也修过两次了，这里面很容易进水，然后里面就很容易短路啊什么的。 Oral-B 的我男朋友很喜欢，但我个人非常不喜欢，因为它刷起来就是震的脑壳疼。这个型号是他们家比较低端的一款，他们家最高端的那个黑色的我也用过，我觉得是一样的感觉。虽然说他们家的牙膏我非常喜欢，但是他们电动牙刷我就 I don't like it。 然后 Softy 是我在 B 站上看到国货的电动牙刷里面UP 推荐的次数最多的一个品牌，因为我手边已经有很多大牌的电动牙刷了，所以我觉得能够很好的给大家做一个 comparison， 就是有没有必要真的去买非常贵的电动牙刷。首先 Softy 是这种很细的很软的毛刷，然后 Philips 这个是比较硬的，我觉得很多牙龈比较敏感的人会喜欢这种很细的刷头，那比较喜欢非常强劲的清洁感的人会喜欢这样子的刷头。那首先这两个一样的地方就是有不同的清洁模式，都有比如说普通的 clean 啊，然后 whitening 啊，然后什么 massage sensitive 这种。那说的比较形象化一点， Softy 这个震动起来给我的感觉就是然后Philips 这个给我的震动感觉就是森，大家可以听一下它的声音。OK， 这个是 Softy， 然后给 Philips， 对吧？就是我说那种森森。OK， 这个是 Philips， 然后这个 Oral-B 的。第一次使用它的时候我会觉得它好像震动力度没有这么大，但当我就是刷完之后，我比较惊讶的发现它对于牙缝和牙龈的清洁反而要高于 Philips。 它前面的毛是比较细长，而且前面毛的那个flexibility， 怎么我又要说到这个单词了， flexibility 是更加好一点，所以它会更加深入到牙缝和牙龈的地方。但如果我想要就是我的牙齿的表面摩擦的更加的干净的话，我可能会选择 Philips。 但有一点我比较能够明显感受到的就是，我用它刷牙的时候牙龈出血的频率会比用 Philips 的要少一点。我觉得它非常适合给牙龈非常敏感的人或者说戴牙套的人去使用，而且它非常适合送给有牙周炎的长辈们。然后他们家非常有竞争力的一点，我觉得真的是这个洁面的刷头非常的舒服，而且作为敏感皮我非常非常喜欢。然后给大家看一下 Softy 包装，里面呢是一个小猫的形状感，而且他们家可以刻字。我的这个是刻了 U 的，这个黑色的刻字我觉得就非常非常的有质感了。这套做情侣牙刷非常非常的合适的。嘿，我回来了，我刚去煮了个姜茶，因为突然觉得录着录着有点冷，然后又换了一件毛衣啊。哦，对了，顺便推荐一下这件毛衣吧，这件是 Uniqlo 的 U 系列的一款非常 basic 的毛衣，它就是我之前微博上也有发过说它非常的扎，那现在就是打脸的时刻了。就是洗完之后再穿这件就觉得还挺舒服的，然后它上身主要就是版型非常的好，站起来给大家，对不起，哎 ，Hello Hello Kitty， 那就是版型各方面都挺好看的。非常的百搭，我觉得这件也是可以买的。嘿，我再喝一口我的姜茶。这个碗有人知道吗？就是当时我去吃那个谢家大院的那个蟹黄面的时候，他们家就是居然还送了一个这样的碗。现在天气让我觉得快入冬了，真的就是做好保暖非常的重要。OK， 接下来我们来分享两个护肤相关的东西吧。第一个是我的 lifesaver。这个 Selsun Blue Daily Use 它是 Anti Dandruff Shampoo， 它其实是一个去屑的洗发露，那我就是用它来拯救我头皮很容易出油的问题。本来是不太用去头屑洗发露的人，然后我后来就开始把我的洗发露都换成去屑洗发露，我觉得它能暂时缓解一下那个出油的状况，然后再往后它还是更容易出油了，所以我意识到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头皮油的问题，可能就是已经往那个脂溢性皮炎的去发展。到市面上一般有三大种成分是可以针对这些情况的，一个就是酮康唑洗剂，比较有名的比如说拜耳集团他们出过的那个
叫什么来着？采乐这种就是同康复洗剂，我先用那个洗了一周，对我来说基本上没有什么效果，而且它洗完之后会让我头发在第二天闻起来有一种很奇怪的味道，然后我就。还有两种嘛，一种是没焦油的那个，我还没有买那个，我也没有试过。陆德清有一款好像是3%，还不知道1%。我试的第二种就是这个。那其实如果你是脂溢性皮炎，然后去医院皮肤科，医生也很可能开给你这个，二硫化硒的一个洗剂。这一瓶呢就是1%的二硫化硒，因为我觉得这个出油的状态可能是某一种特定的微生物的关系。有用酮康唑没有用，说明就是不对症。用了两次之后。我的世界就清静了，谢谢你。那阵用了酮康唑，然后头皮非常痒的时候，用了一个就是茶树的纯露去倒在我的头皮上，去舒缓它那个非常干涩紧绷然后有点痒的状态。如果你有头皮痒的困扰，我非常推荐你去用一些茶树或者是薰衣草，就自带一点那个广谱杀菌功能的纯露放在你的头皮上。这样第一你头发不会变塌，就是你的头皮能够得到一个补水的东西。那我自己是有一个使用芳疗产品的习惯的，就是我身边一直有很多精油，因为我曾经一直想做一个 aromatherapist， 然后我当时在留学的时候，我的当时在的这个学校其实他们是有 complementary medical 的，就是辅助医疗学，然后它就是有两大部分组成，一种就是细化的 massage， 就是推拿课，这是它的一半，那还有一半就是芳疗。当时其实是有写信给我们那个辅助医疗学的教学 leader 的，然后我说我能不能去旁听课程，所以我就是相当于有去芳疗课上，就是正规的医学生的芳疗课上，我有去旁听一些芳疗学的东西。那其实芳疗学有点像西方的中医，是那个感觉。我是非常能够理解，就是anti 这种顺势疗法跟支持顺势疗法。我自己呢是支持顺势疗法，在这里面给你们推荐一个牌子。我当时在芳疗学院上课的时候，我问了那个 leader， 我说你最推荐的品牌是什么？我当然很关心这个问题。然后他最推荐的品牌叫做 Penny Price。Penny Price， 如果你住在英国，请一定要去尝试一下这个品牌。那我手边这两瓶纯露呢都来自素系之源，他们家的 PR 联系我的时候我非常非常非常的开心。国产的精油我其实也用过一些，但是没有找到心里特别喜欢的。然后他们家并没有精油，但他们家有很多芳疗的复线的产品。这个有点黄的呢是茶树的纯露，这个非常透明的就是蓝莲花的一个纯露。茶树是我手边我从高中开始就用到了现在的一种精油，所以我闻过市面上很多很多的茶树精油。我只要闻到一款茶树精油，我可以从气味上判断它好不好。这瓶的味道是对的，就是它的层次没有那么的丰富。那纯露的味道不会太像精油，一个好的精油它是有非常复杂非常层次很多的那种的味道。如果你是痘痘的皮肤，如果你对这种芳疗类的产品不过敏的话，你可以拿它来做一个湿敷的面膜。蓝莲花的纯露我是第一次尝试。那这款呢就是没有味道，就是它有一点植物的那种不是非常让人 pleasant 的味道。宣称有晒后修复、提亮紧致，然后增强皮肤屏障的功能。我对于增强皮肤屏障功能的产品都没有什么抵抗力，所以这款我是拿来尝试做我的化妆水的。那么素汐之源一开始让我真正对他们家非常感兴趣的是在小红书上非常非常火的一个套装，叫做发酵原浆的一个套装。那么我要的这一套是玫瑰的这一套呢，我还在尝试使用当中，之后效果具体怎么样我想之后再给大家一个反馈。因为这一套我用的时间还不算够久，套他们用的成分非常简单，就一瓶大概可能就七八个成分，而且他们家的植物是自己的农场里面种出来的，然后他们家的品种还是非常的正常，就茶树用的就是澳洲的茶树，然后蓝莲花用的就是埃及的蓝莲花。 OK， 下一个护肤品呢是 The Ordinary 的 Buffet 加1%的蓝铜。我好久之前推荐过他们家的 Buffet 本身，然后这是他们家新款。这个品牌最近出幺蛾子了是吧，大家应该都知道吧。Anyway， 这款精华非常的好用，它比原版的 Buffet 还要好用，就是在以前那个很多胜肽抗老的基础上又加了1%的蓝铜，而且它的使用感变得更好了。这款几乎不怎么搓泥，我就算在白天去用，然后后续上粉底什么的也非常的好。然后不好意思，
所的大相机没有电了，我们现在就换一个小的 camera 继续录吧。那我们来说饰品吧。大家应该看这个视频看到现在，对我耳朵上戴的这个耳环非常非常的感兴趣。这一套呢是 B 站上一个 UP 的一个店铺，它的 B 站叫唧唧歪歪美少女，然后他们的淘宝店叫做 GY 商铺。我一直是他的粉，然后他的视频我基本上都会看。这个真的很好看，就是看他的视频我就觉得能学到很多东西。那我买了四副，现在给你们试一下哈。其实这一对我下单的时候有一点犹豫，因为它的确看上去就是那个红有点太红，然后那个绿有点太绿，但是等我真的戴上耳朵的时候，我就是它很有那种欧洲宫廷那种巴洛克时代的珠宝的感觉。而且真的在现实生活中你真的戴上去之后，你就不会觉得它的那个红和绿的对比有这么强烈的。然后我买了他们家非常有名的一对主打的款，这款就是很贵气的一个耳环，就是而且它看上去真的挺贵的，这一块好像也就50块钱吧，但是如果你去很重要的场合戴这款，我觉得也不会让你怯场的。然后接下去是非常少女的一款，它应该是长成这个样子，然后这里有个码的，因为就是他们家连着这两个饰品的那个金属环不是很牢，之前这一对这个也掉过，而且我这个是坐在办公室里面打电脑的时候我发现它掉的，就是我一站起来我看到我椅子上那个亮亮的是什么东西，然后一看这个掉下来了，但还好这个我又把它给装回去了。我真心觉得链接的这个工艺要做得再好一点，真的好可爱。这不是我一贯的风格，但是这个我真的忍不住，真的好可爱好可爱，好可爱。那头发挡一挡，好可爱。大家想象一下这个小马在这里，我觉得他们家的饰品值得买，但是工艺上一定要再严格的把关一下。然后呢我要跟大家推荐一个我最近在戴的一个手表，是 Wally Mark。 这个是外盒，然后这个是里面的包装，他们家的包装做得非常非常的好，这样的掉了。现在看到很多食博们会把它戴在衣服外面，那我也想尝试一下。我自己是一直很想要一款红色的，因为我觉得在秋冬你如果穿那种米色风衣的时候，哦，这个就是配那个风衣就是会非常非常的好看。 Wally Mark 这个品牌是来自于瑞士的一个时尚手表，他们家宣称这一个玻璃表盘很难被刮花，所以说大家戴手表的时候就不用那么的小心翼翼。而且这个红色的表带的这块手表，我会觉得它很有那种好学生的感觉，有没有？因为现在大家都在戴那种金属手表嘛，或者是黑色的，那这块就比较 old fashion 一点。我觉得在秋冬的时候有一块红色的手表，就是在搭配上会更加的亮眼，然后别出心裁一点。我自己最近非常非常喜欢这块手表。那么这块手表呢是和官方合作的，所以自然有我的粉丝专属优惠折扣码咯。 Wally Mark 的中国的官网，你在购物的时候输入我的专属优惠折扣码 Jane20 就可以立减200。我觉得这个优惠力度还挺大的，如果你喜欢他们家的手表可以了解一下。而且他们家很多手表的配色是根据不同的城市来命名的，比如说有 London， 有 Paris， 有 New York。 如果有你喜欢的城市，你可以去买他们的城市表。我觉得还蛮好看的，这块我秋冬的时候戴了很多，感谢品牌方，谢谢你们。然后呢跟大家说一下我双十一购物车里面有什么。首先第一个呢就是一个西班牙品牌的面部抗老的一个套装的组合，这个品牌我试着读一下，叫做 Singular Derm。 种草这个我是看到延安堂他们家对它的一个简介吧，就是说这个品牌是提供给雅诗兰黛做那个什么线雕精华的一家的原料商，然后他们家后来自己就有自己的产品了。雅诗兰黛的那个线雕精华可能才用到10%的一个有效活性成分，那他们家就一下子提到了用了20%的含量，哇，所以我就好心动啊。之后呢就是伊丽丝尔的一个防晒了，最近它的人气非常非常的高，是对干皮非常非常友好的一个防晒。那我要买的是一个 SPF30 的金管防晒，我觉得冬天用 SPF30 正好，就不需要什么50。然后还有一个之前有一个妹子给我留言，在 B 站问大家双十一买点什么，她说她会买一个
叫什么 Volu Spa 的一个蜡烛。那这个蜡烛我朋友有买过，的确我觉得香味各方面都做得挺好的。我自己很喜欢买的一个蜡烛的品牌叫做 Bath and Body Work。 它是我觉得因为美国很多女生还挺喜欢买那个 Yankee Candle 的嘛，但是 Yankee Candle 点久了，特别是水仙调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点久了你会觉得头有点晕。那Bath and Body Work 他们家做得非常非常非常的好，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香薰的品牌，而且很便宜。香薰蜡烛，又是香薰蜡烛，是 pfcandle.com 的，当然它并不是双十一有活动，但是这家的蜡烛非常非常的好闻，所以我也会推荐出来给大家看。而且我最近非常非常想买大衣嘛，我特地去了一下 MD 的店和Mango 的门店，然后试穿了一下他们的衣服，所以可以给到你们一些参考意见。首先 Mango 的羊毛类的大衣我非常非常不推荐，因为真的质感一看就真的不是很好，但是有一件就是仿皮草的非常非常推，它穿上去很有质感，很贵气，这件蓝色的非常非常好看。这一件灰蓝色的长的我看图片也蛮好看的，但是这件我没有试，我不知道穿上去怎么样。还有这件白色的仿毛的大衣看图片也是挺好看的。然后呢 MD 的羊毛大衣非常非常推荐，虽然说他们的价格可能是 Mango 的两三倍，但是很值得这个价格，因为就是看上去非常的有质感的那种羊毛大衣。先第一件我最最推荐的是一个格纹的，哎，我不得不说他们这个模特图真的毁掉了这件大衣感，它上身的版型跟颜色都非常的温暖，而且很高级。这件是我亲身试穿的，我会非常想要买的一件。然后呢，这一件姜黄色的羊毛大衣我在店里面没有看到，但是我看图我觉得是非常好看的。然后还有他们家光滑的这个羊毛大衣，质感超级好，我觉得买了不会后悔的。这件驼色的和那件酒红色的我都试过，上身就高级，哎，高级高级高级。但是这两件呢它就会比较薄一点，它适合早秋早冬的时候去穿它，别的没有什么了。希望大家度过一个愉快的双十一啦。我这个小相机也要没电了，虽然这个光效我觉得我好难看啊，怎么办？那我今天视频就是这样了，先这样吧，下次见，拜拜。